嗨，伙计们，我已经到金德了。你看那个上面有个小蜗牛，很可爱。哈，这边是宁国，我一路从宁国过来了，现在大概骑了快50公里吧，50多公里了。我是一个要走遍所有安徽人家乡的张西西。哦，差点踩下去。哦，第一次来金德，哇，这边风好大呀，很开心。很曼城，真是主打曼城。这个当地政府真的用一个蜗牛来形容，当地政府还挺可爱的。哎，好，出发了，伙计们，我已经要上车了啊！整顿整顿，出发了，伙计们。看还有多少公里？还有23公里。大家看到了没有？23公里。哦，金德第一次来。没有去过的地方最美，还有洒水车呢。大山，前面是个下坡，冲冲冲！伙计们，冲冲冲！金德，我来了！哈哈哈哈！亲门踏户，这是我的第30个城市，还有45个城市，好开心呀！大妈，我到金德了。也是宣城下面的一个县城，你看前面都是山，前面都是大山，向前冲啊！风好大呀，给我一个下坡吧，下坡要来了，冲冲冲！今天天气非常好，非常舒服，太阳也很大，照着我也很温暖，说明金德爱我。我带着我的热情，带着我的骄傲，带着我的荣耀，我来了。好，下坡了，下坡。刚说一个下坡，就立马过来一个上坡，冲冲冲！好，我们金德县城见。大家好，我电瓶车又没有电了。很多人问我电瓶车电池多大，我电池很垃圾啊，还好我一路带一个快充，就是比较方便嘛。就是电池越来越垃圾了，被充的快报废了一样，但是没关系。我现在在福秀村的这个党群瀑布这边充电，就是很多人问我路上没有电怎么办？蓝天白云。我今天中午在这个蹭了一碗蛋炒饭，刚刚那个小哥叫住了我，然后他叫我去吃饭，然后我给我拿了瓶水，他说他一个人吃，要陪他一块吃，然后我就陪他一块吃了。感谢福秀村党群瀑布村委会。但是就是我刚刚听那个小哥说，就是这个山区里面这个小村庄缺水还是挺严重的。我第一次才知道，我以为哎呀现在缺水应该不是那么严重吧。然后他们这山区只有晚上有水，白天限水，啊，他们包括那个厕所也是没有水的，还是挺严重的。县城里有，他们这准备要建个水厂呢，过段时间吧才有水。我以为就像我们安徽，应该不会吧？我现在发现哇，原来山区的村庄还是缺水还是比较严重，还是没有达到那种村村通自来水，反正就限水吧。但是有电有网，刚刚我把昨天视频上传了，就在党群瀑布这个地方。刚刚有个小哥请我吃的蛋炒饭，还不错。那小哥是徐州人，他在这已经4年了，很亲切。徐州离我们老家也很近啊。感谢当地政府，感谢这个村委会，给我提供了帮助，所以说大家不要怕，如果你要是说路上没电怎么办？这不有电了吗？不要怕，有人就有电，对吧？其实讲真的，我还是那种比较害羞那种人。你听我名字啊，紧张兮兮，对吧？也是比较害羞的人。只要你诚恳一点，你就想，哎呦，我电瓶车没有电了，我来旅游的，然后麻烦你，你讲麻烦你，
我在这充个电，哎，别人就给你充了，对吧？讲话亲切一点，温柔一点，大家都会帮你忙的。遇到问题不要怕啊，你就解决问题，你就换个思路解决问题就解决好了，对不对？这边环境也挺好的。好，大家好啊，现在我已经到金德的县城了。我刚刚路过了那个和平路大桥，这边估计就老城区了。金德是宣城下面人口最少的一个县城，应该是吧？没乱说吧？从这里，我看这边有个小广场是吧？我感觉的确是个慢城，慢悠悠的，双阴一条街。哦，这边是感觉像步行街一样，看外卖小哥都慢悠悠的。刚刚我前面两个骑电瓶车的，那是个大下坡，也还没有什么车，那两个就慢慢骑。的确，这个城市的人就是慢悠悠，这种状态挺好的。金德也在修路，这边怎么过去啊？这边是挺热闹的，过马路，哇，大山，肯定对你来说，哎呦，这边估计就是比较热闹的一条街了，又是大上坡。金德的坡比宣城还坡，真是坡多野结衣。我晚上就随便吃一家金德大饼，我也不刻意找哪一家好吃，哪一家不好吃。我下次再来，下次来。我这边也在修路，怎么跟郎溪一样呀？那饼的确挺大的，10块是吧？啊，这个坡呀，我的天哪，真的费电。没事，我经得起考验。我感觉这种坡多的城市，感觉这边的人应该特别能走。这边能有睡觉的公园吗？我必须往东拐了，慢慢的往下滑，经得起考验。哇，又一个大下坡！我的天哪！我感觉这个城市就像山城一样。我的天，又是一个下坡。爸妈，你看这里跟我们家乡完全不一样。这估计就县城里面了。哎，终于从里面找到。这边有个广场，你看这边人开车都很慢，真的很慢，也不赶时间。你看我今天骑车也很慢，冲，这个感觉还不错。这个，哎，挺舒服自在的。前面的修路，拐弯。天润发，这边感觉像菜市场。我们今天慢慢逛，反正这个县城不是特别大。来，要过桥，和平路大桥。冲！哦，这边有一座老桥是吧？这四面都有山啊。今天再跟大家说怎么充电呀？一般县城里面啊，几乎安徽所有县城吧都有充电的地方，小区啊。第二呢，就是就像我一样，派出所、党军服务部，有什么事找警察。有网友说啊，就是不好打交道，没有不好，绝对好打交道。你要相信啊，相信党。那相信党你就好打交道，你必须讲话客气一点啊，有礼貌一点，温柔一点，不就好了吗？一般来说都给你充的。第三呢，就是我这边也在修路。第三呢，就是你路过了乡镇呀、小店呀，你买瓶水，然后跟他商量啊，我就充一会电，或者有修电瓶车的。乡镇都有修电瓶车的，然后你充一回电，都可以。第四呢，就是公共厕所，就像昨天那样，我在公共厕所里面充的。我去打卡吧，我现在有点晕，到处修路修的我有点晕。我找一下，在哪？大家好，我已经到他们这边打好卡了。这是当地最大的一个邮局，好像今天周日只有他们一个营业点上班。还有的人念景德这个县城真的不大，有一说一，我感觉我都快逛得差不多了，但是有的地方修路没办法，而且他们这老城区红绿灯也比较少，巍巍的大山。金德二中，这边有个二中吗？这是二中是吗？这边好像有个公园是吗？还是没有建好？这边正在建公园是吧？晚上在哪睡啊？
高点站在哪边啊？哦，这马路挺宽的。盛产灵芝，我今天知道，这里盛产灵芝。哦，这边有一个灵芝公园。哦，这是一座山呀，这没有草地，比较可惜它是没有草地。这好像是他们县城里面最大的一个公园，从这边能看到整个县城。完了，我这个公园是没办法露营的，真的高啊！哦，这三轮车都上来了，对吧？你要有一个小亭子，可能我还真的找不到一个小亭子。哦，看到小椅子了，山顶能骑到山顶是吧？他们在踩什么东西啊？哇，这边有个停车场，哇，视野很好啊。哦，上面有个小亭子，这个可以，这个山可以。站得更高，看得更远。我放心了，这个公园可以啊。是。最高点。估计他厕所就在下面。不错不错，这能骑电瓶车骑上来可以。群山环绕，我还是挺惊讶的。住在这种山区这边，还是挺惊讶的。这是观景台，好的观景台。真好，那边在建什么也不知道。我都看到，真的可以，很不错。好，下山了，冲！这没有厕所吗？他这没提示厕所在哪里？不会在山下吗？该不会没有吧？冷风吹过，流过的泪痕。我要属于我的天。我不知道他们在踩什么东西。从这边下去吗？
大山。这边是厕所是吧？嗯？如果上厕所呢？离那个位置还好，不是特别远。经得起考验。下山路在哪呀？一直盘旋。我感觉我就是往上面走了呢。伙计们，这在哪？你们应该知道吧？好漂亮吧？今天天也很漂亮。我在这个大桥上已经待了20分钟了。让自己静下来，让自己慢下来，是这个城市告诉我的一个道理。休息是为了走更远的路。休息一会儿，人生急不得。这边感觉挺好的，挺舒服的，小风吹着，在。好，出发了，伙计们。今天5·1嘛，这很多本地人都已经回来了，车也比较多了。明天得找充电的地方了。出发了，伙计们。其实，在这样的县城，能让自己静下来，想很多东西。我刚刚1个多小时都没有拍东西，就在想东西。有时候人就要静下来，到处都是山，四面环山，真的挺好的。我们老家平原地带更无聊。刚刚有个小姐姐问我是旅游吗？我说是，我要把安徽省我们全部的安徽人的家乡走一遍。然后她跟我聊了很久，她就推荐我吃一家馄饨，吃小馄饨，吃了大饼。刚刚我吃了一家大饼，料很足。这边好像是一个广场是吧？是县政府吗？我朋友说县政府可以充电，看县政府有没有停车场。看一下县政府有没有停车场。我的天哪！按道理说县政府是应该是有充电的。这是县政府吧？看起来像，就不敢确定。县政府有充电的地方。我看是什么充电的。兄弟们，他们中日估计把电拔掉了，没有电。出来了，找不到，只能到小区里面充了。是的，骑电瓶车就是这点不好，就是到处要找充电的地方。我还想开摩托车，但是摩托车有2点不好，就是我没有驾照。第一，没有驾照；第二呢，就是摩托车噪音比较大，比较震。算了，明天早上再充吧。马上天也快黑了。我主要想找快充，我不想找慢充。慢充很好找，每个小区都有。但是快充就是比较难一点。今天是4月最后一天了。估计你们看到这个视频时候，那都已经是第2天早上了。祝大家劳动节快乐，假期快乐！明天要给打气，电瓶车也没什么气了。香格里拉，进得的确不是特别大。骑一会儿又有一个重复的地方，挺可爱的这个地方。其实小小的有山有水，也不挺好的吗？
对吧？一旦用久了快充，就不像用慢充了，就是你在这边就看不到你大功率在哪。这是香格里拉小区，名字很高大上啊，支持大功率，支持大功率我就充，充一会儿再走。换个小区吧，就没写功率，就是很，哇塞，小区里面都是上坡下坡的。很多时候你会觉得我经常哇，真的我真的很少见。这边是什么样的？这样不能用。大家好，这是我昨天晚上睡觉的地方，这是我的帐篷，然后这是我的电瓶车，然后这边是日出，很漂亮啊，群山围绕的感觉，很漂亮吧？四面环山，从来没有过这种享受过。嗨，早上好，我已经起床了，我4点多就醒了，然后就有点冷，然后冷醒了，然后这种感觉啊，简直棒极了。环境也挺好的，也没下雨。那边好像都是云海是吧？飘的。爸妈你看，漂亮吧？我爸妈也能看见。这种感觉，哇，带大家转一转吧。我的手机在充电。这下面，山下面就是大家住的地方了，很漂亮。这来只小狗狗。这下山的步道。这边有3个大灵芝，昨天还以为这边没有小亭子呢，谁知道还是有的，这种感觉棒极了。这好像就是他们本地有名的人物，这是他们的旅游景点。哎，这公园挺不错的，我在山下面的时候我还有点小失望，没想到还挺不错的这个地方。啊，太阳出来了。太阳很大，很耀眼。我以前都没有听说过这个城市，然后这次来了，感觉棒极了。带大家到那边逛一逛吧。那边有一个小小的广场，群山围绕。啊，对我们平原地带的人来说就是那么稀奇。虽然我还去过很多山吧，但是你还是有那种感觉。你在平原地待久了，你突然来到有山的地方，还是有那种兴奋感、新鲜感。而且我第一次露营在山上，哎，是吧？是在山上，第一次吗？这感觉还挺不错的，有薄薄的云海，云雾缭绕，马上暖和了。别人都开车上来的，你看别人开车上来的。以前我真的对皖南这边真的不是很熟，但是大家都知道皖南这边漂亮，但是不熟是真是不熟。这边有一个太极日嘛，有点饿了，昨天晚上吃的有点少，昨天晚上就吃个大饼。哼，爸妈，太阳在我身后照耀着我，你看我多开心啊！不要为我担心，你有什么担心的？你看那么漂亮，大公园，我又没睡荒郊野岭。哎，我要一讲冷，立马打个电话。哎呀，你别冻着了！哎呀，你穿多点儿！我的天哪，他已经忘了我已经35岁了嘛？他已经忘记我已经在外面10多年了嘛？父母的担心就是你出门的一个压力，你知道吗？有啥担心呢？好，咱回去了。这样一路照耀着我，也能看清我，也能看清我背后的景色。啊，双下巴拉高一点，拉高一点，这样够长吗？
哈哈，太长了，嗨，群山围绕，哈哈，看，多漂亮，看，金德，值得来。下次我来的时候还会睡在这边，大家不要给我抢帐，不要给我抢露营地。估计夏天的时候蚊虫会比较多吧。昨天没有虫子，有些时候我的开心是掩饰不住，是掩饰不了的。今天是个好天气，金德爱我，我爱金德，真的很棒，耶耶耶耶，开心，开心，开心。这边有个小路，下山的路，下山的路，耶耶耶，耍白痴，耍智障。所以说我这次把安徽75现在是走一遍，还是有意义的。对我安徽人来说是有意义的，对于我自己来说也是有意义的。谢谢大家的观看，谢谢大家支持，谢谢大家点赞，能完成我的一个梦想。哇，你的一个小小点赞，完成一个安徽人的梦想，我们老乡的一个梦想。虽然我走不了全国各地啊，但是我能把自己的家乡走一遍，也挺不错的，也挺不错的，也挺开心的。就让想一直静静的走，静静的走。今天空气也很好，那边都云海，我看见一座座山，山的思念，山的思念连绵不绝。这好像这个上面也是可以躲雨的吧？哦，上面是玻璃，可以。这个真的还挺不错的。这阳光洒过来，养生。听说这个地方还挺长寿的，我要到我的窝那边去了。我希望我未来有机会呀，爸妈到时候来看看。其实我最终打算，我之前也说过呀，就是能买辆房车，带着爸妈全省甚至全国到处看看，到处走一走，这是我最终的一个打算，最终的一个目标。毕竟父母辛苦了大半辈子吧，生我养我都不容易，然后我还不希望他们老了也那么辛苦。大家也知道我是那种不结婚的那种人，对吧？啊，让父母给你带小孩也挺辛苦的，然后父母又给你花钱买房买车，不想让父母老了那么辛苦。我爸妈以前工人嘛，很累的，很热的，特别是夏天的时候。父母在我心中还是挺伟大的。虽然他一辈子也没什么大的成就吧，但是在我心中，有时候开心的时候就会想到家，就是哎呀，自己能看到那么漂亮的景色，吃那么多好吃的东西，哎呀，爸妈在家就是爸妈在家粗茶淡饭，然后挺过意不去，挺不好意思。我就想啊，以前就想过，如果我结婚了，我的重心肯定就放在我自己的家庭里，对不对？每个人都一样，爱自己的家庭远大过于父母，每个人都一样，这是没办法改变的事，没办法改变的事。马上
太阳太好了，马上出去晒晒东西，然后再剪剪视频。又是一个开心的一天。今天是5月1号，新的一月，新的一天，真的很棒的。昨天在这个位置跟2个本地的小姐姐聊天，她推荐我吃和平大桥往北的有一家大饼，我今天就不去了，不路过。虽然这个县城也不是特别大，但是不路过，马上直接去鸡西了。7、8、9月份我还来。接下来是我的安徽美食之旅，就是大家有什么推荐的呀？就是小吃之类的东西。下次我还是一个人过来，单枪匹马，欺门大户，欺门踏户。欺门踏户不是好词，但是我觉得这个词也挺可爱的，挺霸气的。就每次到一个城市的交界处，就想喊一句欺门踏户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就像来踢馆一样。这可能就是我对自己的一种挑战吧。我看有的网友给我留言说，我这样一个人旅行挺辛苦的，真的不辛苦啊，真的就是偶尔会下雨就很烦，就是身上会臭，就这一点我就比较接受不了，其他都还好啊，其他都还好。对，大家给我留言，等7、8、9月份我再来的时候，看看夏天的景德是什么样。每个季节每个城市都是不一样的，我相信你也是这么认为的，对不对？经得，总之不重要，经得起考验。我经得起考验。接下来是我第31个城市。爸妈，我就问你美不美，就问你漂不漂亮。耶、好，我们下个视频见，我们鸡西见，拜拜。